今仔日搁要来钓鱼啊咯！今仔唯一无共的是安那呢？毋是我开船啊，是一个引产版的高手要载我去钓鱼啊，要载我来试看卖。啊，这引产版高手吼，我拢叫黑人哥啦。是讲毋知黑人哥的魄力有够重无啦？因为我真是最出名的带赛啦，嘿啦，绕赛组的啊，真正吼，我嘛毋知要安怎讲啊。啊，即摆目前唯一带赛就是安那呢？热落雨，而且无意外是报 AM 到明仔载应该有可能规工雨的啦，明仔载真硬啊！等咧钓的时阵，看有机会，咱来甲黑人哥偷学一下功夫无啦？嘿啊，就先安尼啊，因为我是先到目的地啊啦，我咧等黑人哥安尼尔，就先这样吧。等离海上的时阵，他来看卖有啥物精彩画面无？假是叫我带赛着，绕赛绕甲，就卖讲久了啊，就这样吧。粗的哦，黑人哥钓鱼啊！我开电话笑。钓粗的，大款哦，罗马哦。真正引产版的高手。哦，搁你办。罗马哦。我等会要手机啊掉，免有。哇，麻啦，粗啦，空手夺白，咱就人安尼讲的就对啊。安尼哦，较犀利。这尾就粗啊，这两个真强的。讲我了安尼。这尾就真正有粗的啊。安尼哦。打来了咧钓鱼，有冇搞错啊？再看这尾有粗无啦？被人搁钓的啊！安尼，故事打来尔咧，你敢无？第三，水啊，真正粗了。这引产版高手是咧叫假的。对啊，我嘛要紧来钓啊，来等互拢黑人哥咧钓。啊，无即马咧应仔算粗诶。愈开吼。今仔个应该真粗，我顶管只无多三号帮尔。系啊，无太刚长搞去钓一只，即摆大风钓伊。嘛唔知，无试唔知，应该是会啦。
会生生 OK。就会打高尔呢？啊，咁咪生生。还好哎。还好。嗯。还好天啦。歹天啊，收收的啊。袂歹啊，无讲久啊。哦，钓这个袂生会。嘿啊，有机会才过来啊，歹天。你后到后摆就不担心。拜六足歹天。我就讲你若要叫我出门吼，爬离还有够重，你毋知？啊好佳哉，佫无今仔出来无讲久诶。哦，迄只肉真正水诶。我昨迄三尾，迄三尾又足水啊。嘿。迄三尾搭尾都大坑。节目风运无好啦，价度嘛歹，要来打完收工啊。先看一下今仔诶唯一一只渔获，看这只黑人哥钓的，看我手赞，敢若粗尔啦。这啊，传说中的我讲的隐藏版高手，黑人哥。有机啊，佮叫黑人哥带我出来试看卖啊呀！我嘛想要钓这个啦。做你啦。做我来呢，你迄爬有够重哦。等我一定有机会要来挑战这种的。水甲啊，收工啊，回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仔日呢，同款。阁是要来分号码牌进行抽奖啦！啊，若讲到抽奖呢，同款又搁再感谢咱的王介龙，介龙师真正是足支持我啦，足听我的啊，足感谢伊的啦。啊，伊即道的奖品是赞助啥呢？伊即摆这是全新未上市哦，吼，全新未上市的线，就是这 PE 线，吼，搁兼。这卡蒙线吼，碳纤维线，这是伊全新未上市的线啦。啊那伊这个 PE 线呢，号数有1.0、1.2、哦1.5跟2.0的号数，4种号数。啊那碳纤维线呢，有1.2、1.5、1.7、2.0、2.5、3.0、4.0、5.0、6.0，吼。这几种号数，互大家去选择啦。啊，这 PE 线8股的，哦，8股，伊的颜色很鲜艳的黄色，辨识度非常好啦。这虽然伊是讲专攻钓雷啊啦，毋过我感觉伊这个辨识度，其实甲钓机的辨识度真正超级优的啊，拢袂歹用啊。啊，那这个共款就是讲。我赶快来分80个号码，抽出5组的人，吼，5组的人，吼，啊，这5组的人，你们可以，咱的方式就是安那呢？1+1，1+1就是讲，你抽到的人，你会当一口 PE 配一口卡蒙线，然后你号数要啥物，吼，你是搞抽到的人，你甲我私讯甲我讲，哦，比如讲，我 PE 我就想要号半啊，毋过我卡蒙线。我就想要2号，吼，我你就甲我讲，我会搭配互你，因为咱要送，咱就是爱送人用会到的物件啦，莫黑白送啊，号数用袂到就无效啊。啊，所以讲，若有抽到的这5个人，吼，就是讲你是甲我讲你 PE 想要几号，吼，咱有4个号数，啊，然后卡蒙线我想要搭配什么号数，吼，加私讯甲我讲，我拢会送互恁。赶快哦！你即摆即个影片，吼，咱今仔即个影片底下留言处，你就甲我留言讲，我要参加王介龙螺丝 PE 加螺丝碳纤维线抽奖，吼，我就会去甲恁分号码牌，赶快分80个号码，吼，超过80个号码，我就袂去甲恁留号码后，吼。
啊，我老了的时阵，我就是时到遐来抽奖，啊，抽奖完之后，会记得恁5个人爱甲我讲，恁想要啥物号数，吼，1+1哦，P 线配一口卡网线，安尼，啊，就足感谢啦，搁再一次的感谢讲咱的盖良师对我的支持，啊，搁大家甲我支持的钓友啦。嘿啊，足感谢恁遮钓友交朋友支持我这个黑哥清淡去钓鱼这个频道啊，以后再多多麻烦各位支持一下啊，就这样了。嘿啊，无啊，阮，互恁看一下，阮水某伫遮，伊甲我看规路的，看规路看到我会歹势啊，因为坐伫遮。伊坐伫遮一直咧看我咧讲话，自言自语，我做歹势。好，就是先这样咯。啊，记得各位要好好留言哦。我要参加王介龙螺丝 P1 加螺丝碳纤维线抽奖，我会来甲恁分号码哦，80个号码抽5个人，吼、感谢各位啊，谢谢。